谁有赢？你给我老实点！谁有赢？给我老实点！还真有人敢多管闲事儿啊！那个，我啥也没看到，你们继续，你们继续。站住！看到了还想跑？给我弄他！哎，别呀！我不是说我啥也没看到吗？真当我们是傻子？找死！不愧是沈氏集团的美女总裁，云城第一美，长得就是帅。等那颗药丸药效发作，一会儿到了唐少床上，你就会热情似火的伺候唐少。真香啊！不如让我先来爽一下。别他妈捣乱，先让老子爽完。哦，你别过来，大哥，我错了。我都说了我没看到，你非招惹我干啥呢？大哥，我也是拿钱办事的，钱都在这里，10万都给你，求求你，你就饶了我这条狗命吧。那我就暂时替你保管了，滚吧。小姐，你没事了。Bro. Right where you want me to. Watch it. Watch me. 美女，这事咱们得掰扯一下。首先是你主动让我帮你解毒的，其次刚才李穗，你技术不错，这是1万块，你要把这件事给我彻底忘了。美女，你这是在侮辱我。2万，这不是钱的事情，而是这件事情的性质。3万。其实我对钱没有兴趣，我这个人一向喜欢助人为乐。放心，我保证守口如瓶。走了，拜拜。宋宇，喂，怎么了？沈总，神龙芯片发布会已经准备好了，明天上午10点准时开始。造势一定要大，世界各大主流媒体和网络大 V 都给我请过来。这一次，我要让沈氏集团震撼整个世界。兄弟，看来你刚才是没少交公粮啊。常规操作，小场面。喂，请问是宋宇吗？您好，我是沈氏集团人事部，您已被我公司正式录用。沈氏集团，云城排名前3的科技公司。您明天过来，直接到保安部报道。小爷我好歹也是国际杀手界响当当的人物，让我去干月薪2、3千的小保安，哼，狗都不干。干，狗不干我干。保安怎么了？保安保一方平安，那也是为社会做贡献。你就是宋宇？是我。走吧，我带你去保安部报道。行，您前面带路。还是退休了好啊，这生活简直是丰富多彩。沈总在哪里找的这么一个下头男？这么普通，还给1万的月薪，真是想不通。沈总，那名保安我已经安排好了。发布会已准备就绪，1个小时后正式开始。好，我们抓紧时间过去。好的，沈总。
小爷我穿上保安服也挺帅的嘛。行了行了，别臭美了，快来站岗。沈幼影，这着急忙慌的是要干什么去了？汤志斌，你来我们沈氏集团干什么？让我来猜猜，你这是要去开发布会，而且还是神龙芯片，对不对？汤志斌，你是怎么知道神龙芯片的？我怎么知道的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你今天的发布会开不了了。哎，兄弟，那女的是谁啊？这你都不知道？那是咱们沈氏集团的总裁，云州市第一美女。怎么样，是不是很漂亮，身材很好？确实不错。这种情况，咱俩是不是该尽一下保安的职责了？哎，别！我跟你说啊，对面那个可是大唐集团少东家，身边那些保镖据说都是国外当过雇佣兵回来的。咱们只是月薪3000的保安，没必要玩命。汤志斌，你凭什么阻止我去发布会？凭什么？哼！我还告诉你，这神龙芯片发布会什么数的唐家开。你什么意思？沈幼玲，5个亿，你和你的芯片都归你，以后你和芯片都由我来照顾。你做梦！神龙芯片是我父亲一辈子的心血，我不能卖你。还有我，你觉得你配得上我吗？小小沈氏也敢和我唐家对抗？我早就查明神龙芯片是目前世界最先进的芯片，谁拥有了神龙芯片，谁就掌握了巨量的财富。你一个女流之辈，能拿得住这个烫手山芋吗？收起你的威胁，给我滚开！上次绑架你不成，这次你觉得你能跑得掉吗？保安，哎，宋宇，你要干嘛？3000块钱1个月工资的保安去对抗海外雇佣兵，你疯了吗？不好意思，我的工资是1万。别喊了，我的保镖全是雇佣兵退伍，整个云城有谁能跟我对抗？你们公司的保安早就被吓得躲起来了，谁敢来？不好意思，让你失望，我来了。你是个什么东西？不想死的话，赶紧滚！沈总，时间快到了，我们必须马上去发布会，就让这个保安先拖住唐志斌他们吧。沈总，你去忙吧，这里交给我就行了。宋宇，你别在这瞎逞能，让你拖住就拖住，莽撞出手，到时候死的会很难看。小秘书，你小瞧人是不是？宋宇，你千万别和他们发生正面冲突，我会让保安部的人过来支援你。就这么个玩意儿还能拖住我？去，给我把沈幼影拦下来！妈的，一个小保安居然敢坏老子的好事，给我弄死他！快开车！唐少，这就急着走了？你什么时候跑到我车上来了？各位，下面有请沈氏集团总裁沈幼影登场。神龙芯片是我父亲毕生的研究成果，其技术水平已经超越当今世界芯片技术20年以上。我们沈氏集团将秉承我父亲的遗志，将这个技术开源给全世界，让所有人类都能平等、公平地共享科技成果，让我们的世界变得更加美好。我们沈氏集团将秉承我父亲的遗志，将这个技术开源给全世界，让我们的世界变得更加唐少，你可以走了。给我查！我要这个保安的全部资料，给我查！
宇哥，你怎么这么厉害啊？雇佣兵都被你打得毫无还手之力，你真是太飒了！宇哥，教教我呗，我也有梦想，我也想当保安队长，我也想月入过万啊！爸，废物！让你阻拦沈佑颖的发布会，把芯片技术抢过来，为什么发布会还顺利召开了？爸，是沈佑颖公司的一个保安拦住了我和保镖。哼，一个保安？唐志斌，你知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？爸，是真的，那个保安很厉害，把我所有保镖全部都打倒了。你要是不信的话，可以问他们。闭嘴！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东西。爸，那接下来咱们怎么办？芯片技术我们还要不要？废话！芯片技术到手，会给我们唐家带来万亿收益，你说要不要？可是沈佑颖都已经开发布会了，那又如何？我已经联系了暗夜组织的杀手，只要沈佑颖死了，芯片技术一样是我们的。暗夜组织？爸，你说的是那个国际排名第3的杀手组织吗？不错，有他们出手，沈佑颖必死无疑。你竟然什么事也没有？没事，我只不过是拖住他们而已。等你们上了车，我就跑了。你怕不是跪地求饶了吧？思瑶，不管怎么说，今天也是他帮了我们，你去跟财务说一声，打5万块奖金到宋宇卡里。好，谢谢沈总，沈总大气。等等，沈总，还有事儿？以后在这里工作，不该说的话千万别乱说，明白吗？明白。那天面包车上的事儿，我保证。闭嘴！小秘书，我的奖金是不是已经办好了？居然不理我，身高高了0.5厘米，步伐比平时快了0.3秒。哼，这种伪装也想逃过我的眼睛。沈总，这份文件需要您签署一下。好，我看看。石总，你怎么又回来了？我这刚入职，住宿问题还没有解决，想让小秘书帮我安排一下。你去帮他安排一下，这文件签完字，你一会儿过来拿就行。好的，沈总。暗夜杀手组织排行第4的魅狐，最擅长各种伪装。你是谁？你们老大没有告诉过你，有我黑鹰在的地方，你们暗夜是不允许踏入的。你是黑鹰，国际杀手榜排名第1那个黑鹰。哎呀，你怎么想起给我打电话了？你的手下魅狐在我手里。哎呀，你在云州，不好意思，是我们的疏忽，给我一个面子，留他一条命，我保证不会再有下次。告诉你们老大，再有下次，我就亲自去你们总部拜访拜访。快，有个人伪装成我，沈总可能有危险。行了，人我都解决了。那你说，你是怎么发现那个人不是我的？你想知道吗？他没有你这么想。臭流氓！喂，别跑啊！我宿舍还没安排呢。这是什么情况？暗夜组织居然直接撤掉了这次任务，还把钱给我们退回来了。难道又是那个保安？闭嘴！那个保安算什么东西？能让暗夜组织撤掉任务？真有那么大的能耐，会去当保安？可没有其他的原因能让暗夜取消任务。管不了这么多了，重新发布暗杀任务，加钱，我就不信没人接。好，蛟龙接任务了。蛟龙是那个独来独往、世界排名前10的顶级杀手吗？不错，蛟龙最擅长的就是狙击暗杀，枪法百发百中。沈佑颖在明，他在暗，这次沈佑颖不可能还有活命的机会。沈总，今晚的科技酒会您还去参加吗？神龙芯片发布，接下来肯定要和那些科技大佬打交道，这样的酒会参加一下也好。沈总，神龙芯片现在人人觊觎，我建议您还是不去的好，以免发生不测。
你把宋宇安排在哪个宿舍了？安排在保安部104宿舍。好，你先安排车，然后在1楼大厅等我。是。1对2，哈哈哈！王炸6、7、8、9、10，春天！来，给钱！不对，宋宇，你是不是藏牌了？感觉你出的牌少了。怎么可能？咱们就打1块钱的斗地主，我有必要藏牌吗？快给钱，别输不起啊！沈总，下班时间大家就是娱乐一下。没事，下班时间干什么是你们的自由。你们先出去一下，我找宋宇有点事儿。沈总，有何贵干？我今天晚上要参加一个酒会，你跟我一起去。沈总，这可是下班时间，你这是让我加班啊？3倍加班费。行，反正闲着也是闲着。糟了！你干什么？别动，有狙击手。你在胡说八道什么？这是法治社会，你给我小心！真的有狙击手！我打电话报警。他用的是巴雷特 M99，子弹能打穿墙壁，我们撑不到警察来。那我们怎么办？对方有狙击枪，而我们什么都没有。谁说我们什么都没有？这就是一张扑克牌而已，怎么能和子弹对抗？扑克牌，看来今天是遇到对手了啊！我蛟龙出道数年，还从未有过败绩。不管你是何方神圣，今日也必死！你在这里等我一下，我去就来。你要去干嘛？我去确认一下。你小心点啊！放心吧。果然枪法精准，善于暗杀。除了你蛟龙，没有别人。你是黑鹰？蛟龙，3年前那次你就应该死，侥幸活了3年，今天就直接上路吧。黑鹰大人，放过我！我不想死啊！我去帮你解决雇佣我的人，将功补过。不需要，我自己会解决。好了，没事了，走吧，我们去参加酒会。没事了，那个狙击手。好了，我们走吧。走吧。我就是有些腿软。怎么，沈总这就害怕了？差点被子弹打中，你不害怕？沈总，神龙芯片技术惦记的人可多着呢。要是不想惹火烧身，倒是真可以卖出去，不用趟这一趟浑水。那不行，这可是我爸爸研究了好多年才研究的成果。若是我把技术卖出去了，我能对得起我爸吗？就算是死，也不可能把芯片技术卖给任何人。不卖就不卖呗，逞什么能？来，我扶你。沈总，车子已经准备好了，我们这就可以。沈总，您这是怎么了？别问那么多，上车吧。沈总，你们俩该不会……对，就是你想的那样。你瞎说什么？那我该怎么说？难道我跟他说真实情况？你遭遇了袭击，被吓得腿软了？行了，什么都别说了，上车吧。我预料过神龙芯片会给我带来很多危险，但没有想到这么危险。今天若不是宋宇，我肯定死在了狙击枪之下。不对，这2天如果不是宋宇，我可能已经死了好几次了。是宋宇一次又一次解救我于水火之中，所以直到现在，让神龙芯片都还保留在我的手里。他到底是谁？又为什么要保护我？难道他真的就是因为爱钱吗？以他的能力，应该不缺钱吧。蛟龙居然也失败了，还死了！
这个小保安到底什么来头？爸，我让人查那个小保安的资料，听说他去当了几年兵，刚退伍，说是沈幼颖给他开了1万块1个月的工资，所以去沈氏集团当了保安。这么简单？那他怎么可能杀死蛟龙那种职业杀手的？这我就不清楚了。爸，蛟龙现在也死了，我们刺杀沈幼颖的可能越来越低，我们接下来该怎么办？既然来硬的不行，那就只能智取了。爸，你有办法吗？我听说今天晚上有一场酒会，是吗？这场酒会有一些科技大佬会参加，沈幼颖应该也会去。好，爸，我这就去安排。这不是沈幼颖沈总吗？唐志斌，我们之间没什么好说的，你滚开！幼颖啊，咱们之间也没有什么仇恨，是不是？你何必表现得这么冰冷呢？沈幼玲，我可告诉你，你若是还让这个看门狗挡在我的面前，你今天来这一场酒会可就什么都捞不着。我们唐家的人脉，你应该很清楚。只要我说一声，你觉得他们会为了和你交谈而得罪我们唐家吗？你别太过分。幼颖，咱们做生意的人自然是以和为贵了，不要这么生气嘛。你看，我知道你的神龙芯片马上就要投入量产了，所以今天这个酒会，我专程邀请杨文成杨总过来。你要是愿意，我给你引荐一下。沈总，杨文成杨总，他主要供应的是我们神龙芯片重要原材料，在华国他可以说是数1数2的原材料供应商，我们应该知道。幼颖，那我带你去见一见杨总。那走吧。任性。幼颖，这位就是杨文成杨总。杨总，这位就是我给您说过的沈幼颖沈小姐。你就是沈幼颖？杨总，很高兴认识你。杨总，你也应该听说了，幼颖呢最近研究出了神龙芯片，接下来应该要大量量产。而你呢，又刚好是供应芯片原材料的供应商，我就把他带过来和你认识认识，希望你们之间能够达成合作。沈小姐研究出神龙芯片的事情，我确实是听说了。怎么，沈小姐有想要和我合作的意愿？当然，杨总您是最大的材料供应商，我们公司量产芯片，自然是需要杨总您帮忙的。你是小唐介绍的，我给小唐一个面子，那就谈一谈吧。荣幸。小唐，你去帮我安排一个安静点的房间，我要和沈小姐两人单独谈一谈。杨总，我们要去其他的地方谈。难道我们谈生意要在这么嘈杂的酒会里面谈？开一间房，更不用担心隔墙有耳，泄露一些机密出去。你带来的这个保安和秘书，就让他们在外面待着吧。杨总，一般我们谈合作，最起码秘书是要在场的。你什么意思？意思是我不专业，这一切都按照你们的规矩。你们最好是搞清楚一个事实，我是供应商，现在是你们求着我来采购我的原材料，懂了吗？我杨文成的原材料完全不愁卖，你们如果不想谈，不想采购我的东西，那就拉倒，爱去哪儿买就哪儿买去。杨总，我秘书不是这个意思，您别生气。我知道这秘书不能代表你的意思，不按照我的规矩来，那就滚蛋。幼颖，人家杨总也是为了合作机密不被泄露出去。这样吧，我去给你们安排一个房间，你们去谈，如何？算了，沈小姐不愿意就拉倒。我今天是来参加酒会放松心情的，也不是来谈工作的。谈合作从来没有俩人一起单独谈的情况，更何况这人还是唐志斌介绍的，我不得不防备。但如果得罪了杨文成，公司无法获得原材料，就需要去更远的地方采购，运输成本大就算了，风险也会大很多。既然杨总是这样的规矩，那我们遵守就好了。我看杨总一身正气，也因为我们的狭隘，惹得杨总不开心了。对啊，你瞧这小保安说的多对，你要是再不答应，一会儿杨总生气了，我可就帮不上忙了啊。那行，那就请杨总赏脸，我们一起谈一谈合作上的事情吧。
沈总不怕我是坏人了？杨总，人家沈总是女孩子，有防备心也正常。走吧，我给你们安排好房间了，去吧，正事要紧。小唐，我今天也就是给你面子。走吧，走吧。你去那边客厅待着去。你一个秘书，主子都不在这里了，你还有什么资格待在这里？你这当秘书的，别那么疑神疑鬼。再这样，把你主子的生意搅黄了，可没你好果子吃。快滚去客厅。小秘书，听唐少的，去那边待着就行。那好吧。你跟我来一趟。我跟你去一趟，我不用去客厅。让你来你就来，哪那么多废话？行，那走吧。我就知道你小子心里憋着坏着，先是把沈幽影弄走，又把秘书弄走，我倒要看看你今天到底要整出什么事了。宋宇，坐。好。这么多钱，唐少，你这是？这些钱全部都是给你的。这么多钱都给我的？对，这一共是500万，全部都给你。 500万啊，这也太多了吧！唐少，你把这些钱都给我，该不会是想让我做什么事儿吧？聪明，钱当然不白给，你只需要做一点小事儿，这钱就都归你。真是小事儿，我就能得到500万？你跟在沈幽影的身边也有几年，应该也知道沈幽影手里有神龙芯片的事情。我要你把芯片的技术给我偷过来，只要你办成这事儿，这500万就是你的。宋宇，沈幽影一个月给你1万块钱的工资，你都愿意为他卖。这500万，我想你应该没有拒绝的理由吧？宋宇，当保安一辈子也挣不到500万，你说对吧？你拥有了这些钱，你想想，以后可以拥有多少美女、豪车、别墅？男人嘛，总不可能给人打工一辈子，钱才是一个男人的底气。确实，500万，这要是换成其他人，真没有任何抵抗力。宋宇，我就知道你会做出正确的选择的。你真知道我会做出什么选择？当然，我唐志斌阅人无数，当然知道一个男人会做出什么选择了。去拿一瓶红酒过来，我要和宋宇好好庆祝庆祝。沈幽影身边最大的障碍就是宋宇这个小保安，只要把他搞定，还愁拿不到芯片的技术。还是老爸厉害，硬的不行就用智取的方式，这下芯片的技术马上就是唐家的。唐少，红酒给我吧。怎么，你要倒酒？这个宋宇还挺懂事，收了我的钱，马上就成了我的小弟，知道小弟给大哥倒酒的道理。宋宇，你他妈的搞什么鬼？从我和沈总走进酒会那刻开始，我就知道你唐志斌要玩套路，刚好将计就计，就让我看看你葫芦里到底卖的什么药。宋宇，他妈的，这么多钱你就不心动？心动啊？难道
这钱现在就不属于我了。宋宇，你他妈的钱你要拿，事儿你不办，你他妈的还是人吗？你能把我怎么样呢？让你这群保镖对付我，来吧，给我上，弄死他！以后也别想什么法子来惦记沈幼颖的芯片了，只要有我在，芯片你就别想拿走。今天算是对你的警告，下次你再敢整出这种事情，那就不是一酒瓶子那么简单了。听明白了吗？听明白了。跟我玩这种套路，你还嫩了点。操你妈的宋宇，长这么大还从来没有人敢用酒瓶砸老子的头，老子一定要弄死你！杨文成那边搞定了吧？宋宇肯定想不到，老子把他喊到这边来和他谈判收买的，只不过是拖延住的。杨文成早就已经迷晕了沈幼颖，这会已经带着沈幼颖去了江边。只要把沈幼颖扔在江里淹死，芯片照样是老子。我爸可是老江湖，智取的手段当然不可能只有表面上看到的那么简单。把我手机拿过来，给杨文成打电话，问他事情办成什么样了。杨总，事情办得咋样了？你现在是不是已经在河边了？我在你包间门口啊！你说什么？这个人还给你了，唐志斌，记住了，若是还有下次，老子送你去见你太奶！你怎么还在酒店里？我不是让你，我都拖延住宋宇这么久了，你怎么还没有把事情办成？小唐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和沈幼颖进了房间之后，突然就感觉到自己下半身失去了知觉，整个人就瘫软在了地上，无论我怎么用力，我都站不起来。你下半身失去了知觉？对呀。小唐真的一点知觉都没有。你看着，你们那种拙劣的伎俩，还能骗过我？你到底怎么做到的？不可能只是一个保安，不可能！你让我打印这个合同干什么？杨文成会签吗？陈秘书，瞧好吧。杨总，这是一份沈氏集团原材料采购合同，你会签吗？我签，这就对了。来吧，把字签了，以后就按照合同内容给沈总供应原材料。是，我一定照着合同办事。杨文成签好了，拿回去让沈总签字，合同就生效了。这么简单？不然呢？难道还有开始、发展、高？我拿去给沈总签字。我能感觉到我下半身了，我能站起来了，我真的能站起来了，太好了！唐少，还是得谢谢你，不然的话，沈总还得费尽周折的和杨总洽谈合作项目。今天有了你的引荐，合同居然就这么签成了，让我们省不省事。爸，这个您今天吃了心脏的药吗？我有件事情要和您说一下。你说什么？老子规划的好好的智取，一个目标都没有达成，还他妈的让杨文成和沈幼颖签订了供货合同。唐志平，你他妈的到底是按照老子的话去智取芯片技术了，还是他妈的去促成他们合作去了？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说，主要是沈幼颖身边的那个保安，他太……又是这个保安！对啊，爸，我真的没有想到。你说什么？居然又是这个保安，他太邪门了！今天我们规划的好好的，全部都被这个保安给彻底破坏了。现在，给我滚回来！真的，只需要我签字，这个合同就生效了，杨文成那边就会给我供应原材料了。这上面有杨文成的亲笔签名，你若是不信，可以打个电话过去问问。这个杨文成
居然就这么签字了？好了，沈总，我到宿舍了，先下去了。宋宇，你等一下。怎么了？你今晚住在我家去吧。沈总和宋宇，该不会真的在宿舍里面发生那个事儿了吧？难怪沈总当时走路都要搀扶。那可不行，你就给我1个月1万的工资，白天让我当保安，晚上让我陪睡，你想得美！你乱想什么呢？我是让你去我家保护我，当我的贴身保镖。另外，公司我给你涨到5万1个月。不行，宋宇，你别得寸进尺。别人家保镖1个月2万块钱工资都已经到顶，我给你5万，你还不知足？这不是钱的事儿，主要是我担心我的个人安全。什么意思？孤男寡女独处一室，万一你对我有什么非分之想，我去死！哇塞，这有钱人的生活就是不一样啊！这别墅也太豪华了吧！1楼的那个房间是你的，你晚上就住在那里。那你呢？我住2楼。那就好。宋宇，你要搞清楚一个事情，我们2个，我是女的，你是男的。我知道啊。你既然知道，那你为什么总摆出一副我好像要把你怎么样的表情？你有前科。你消停在家里待着吧。哎呀，咱也算是住上大别墅的人了。行，洗个澡，睡觉。麻烦了，没有我的衣服啊！难道让沈幽影给我送衣服下来？他家里也应该没有男人的衣服吧？不管了，先裹浴袍出去再说。小秘书，你这会儿跑到这里来干什么？科长，沈总让我去给你买几件衣服，你拿去。不错啊，这女人想的还挺周到的。你这买的衣服有内裤吗？那就谢谢了。去我房间坐会儿。我去，我走了。这小秘书挺有意思啊。怎么了？我房间里面有一道红色的光点，像是狙击枪的瞄准器。又是个狙击手。我不知道。走，去房间看看。别去了，万一是狙击手，那我们可就……应该不是狙击手。这样吧，你先在这里坐着，我去房间里看看。不，我还是跟你去房间吧。这周边都是别墅，相比较下来，你的别墅还是最高的，没有理想的制高点，应该不可能是狙击手。不是狙击手就好。那为什么我看到有红色的光点？你在哪里看到的？衣柜里。我刚刚打开衣柜，准备从里面拿衣服出来换，就突然看到衣柜里面有红色的光点，当时就吓了一跳。我去看看。哟，这款式挺多的。
蕾丝的、黑色的、白色的、粉色的，应有尽有。你别乱看，快点找光点。那你得告诉我，你刚刚在哪里看到的光点啊？具体位置在哪里？就在这个地方，你看，又亮了。就是这个玩意儿。这是窃听器。对头，沈总，看来你身边的危险还真是不少，就连你的卧室里面都被安装了窃听器。你们为了得到芯片技术，简直是无所不用其极，太可恶了。你这房间里不止这一个窃听器。这些东西应该不是唐志斌他们干的。不是唐志斌？唐志斌之前整出了那么多手段，完全没有必要搞窃听器这一套。对于暗杀那些手段来说，窃听器这一套确实有些小儿科了。那这些东西会是谁呢？窃听器是我安装的。沈幽影，窃听器是我安装的。你一个小丫头片子管理这么大一个集团，我们又是股东，每年要得到分红，你做出的任何一个决定都和我们的利益息息相关。我们怎么可能对你放心？装个窃听器也不过是保障我们利益的安全罢了。三叔，你这是侵犯我的隐私，这是违法。行了行了，别那么上纲上线，我们对你的那点破隐私也不感兴趣。幼影，窃听器这个事儿就别扯了，以后我们也用不上偷听你，这沈氏集团也和我们没有关系。对，从今天开始，沈氏集团就和我们彻底没关系了。你们这是什么意思？沈氏集团怎么就和你们没关系了？幼影，从今天开始，我们已经不是股东了。昨天晚上，我们和唐文德老爷子见面了，我们把手中所有的股份全部都高价卖给了唐文德老爷子。你们说什么？你们把手里的股份全部都卖给了唐文德？你们知不知道你们在做什么？神龙芯片马上就要量产，这可是超出现在科技好几倍的芯片，将来上市之后会给沈氏集团带来多大的利润？你们手中的股份价值会翻多少倍？你们知道吗？这个时候，你们把股份全部卖了，并且还卖给了唐文德。你们知不知道，他们可一直都处心积虑想要拿到芯片技术？你们现在把股份卖给他，他就成为了公司的股东，并且还是大股东。那接下来我还怎么管理公司？陆莹，你怎么管理公司和我们有什么关系？现在唐文德为了得到芯片技术，无所不用其极，我们根本就不是他的对手。我们这个时候不卖掉股份，难道等到他把芯片技术抢走之后，再来一个个灭掉我们吗？就是，你活腻了想死，去和唐家对着干，我们可还没有活够呢。你们就这么没有出息吗？沈幽莹，你说什么？我可是你的大伯，你居然敢说我没有出息？你还有没有一点长幼尊卑？他难道说错了吗？你是谁？这里有你说话的份儿吗？你他妈！现在有我说话的份儿了吗？沈幽莹，你管一管！啊！你要是又在沈幽影面前这脾气去对付唐家，沈幽影又怎么可能每天都处于危险之中？沈幽影一个年轻的女孩子，都知道把芯片技术攥在自己的手里，面对多少危险都不退缩。你们这些大老爷们倒是被人吓唬几句就直接把股份卖了。沈幽影说你们没出息，这话都说含蓄了。依我看，你们就都是一群没用的软蛋、垃圾、废物。沈幽影，反正我们股份全部都卖了，你自己看着办吧。啊，反正唐家对付你，不牵连到我就行。以后你是你，
我们是我们，你硬气你就去硬刚，我看你有几条命，能和唐家刚多久？我们走。都给我站住！宋宇，算了，不管他们，先别管他们了。眼下形势越来越复杂，大伯、三叔、四姑、五姑，他们手中的股份加起来超过30%，我手里的股份加上我爸的股份，总共只有36%，剩下的股份全部都在股市所有的股民手中。如果我猜的没错，唐家接下来肯定要大量开始收购股民手中的股票，只要他们手中的股份超过36%，那他们就将是沈氏集团的董事长，而我只是一个普通的股东。这也就是说，一旦到了那个时候，他们就可以直接接管沈氏集团，芯片的技术，他们也就能够顺理成章的接手。千算万算，却怎么都没有算到，我大伯他们会把股份全部卖给唐家。陈总，不好了！我们今天股市刚开始就遭遇到了一股神秘力量的攻击，我们今天股票正在不断的下跌。陈总，我们需要稳住股市吗？快，急忙！这样吧，你先等等，我等下给你回电话。这显然是唐家的手段，他们开始想办法让我们沈家的股票下跌，股民肯定就会大量抛售股票，而他们唐家自然也就会以最快的速度把这些股票拿下。我想赶快稳住股市，但是这个时候还太早，唐家的手里肯定还有更多的手段。若是这个时候我就有所动作，势必是着了他们的道，投进去稳住股市的钱肯定也会打水漂。不好了，沈总，现在市面上开始出现大量你的负面新闻，有人说你和公司的保安搞在了一起，有人说你无心管理公司，甚至让保安帮忙处理公司核心事务。这些负面新闻无从考证，但也有一些疑似的照片在市面上流传。不管怎么样，公司的股票肯定会因此更加大跌。沈总，我们该怎么办？现在公司账面上还有多少钱？公司账面上现在还有……这个时候，正如你所说，你投钱进去肯定会瞬间打水漂的。可我没有其他办法啊！如果不投钱，今天公司股票大量下跌，到时候公司就真的是唐家的了。你把手机给我，我给秘书打电话。不行，这件事情交给我来办。宋宇，你能打，能用扑克牌挡子弹，甚至能莫名其妙让杨文成下半身失去知觉。我相信你一定是很有本事，但是这和股市没有任何关系。股市必须要很专业的人和专业的手段才能应对的，并且股市上时机也无比重要。一旦错过时机，那就彻底错过了。我有我的办法。我有我的办法。宋宇，这个时候真的不能闹，公司是我爸爸一辈子的心血，这个时候我若是不引起重视，不加快速度处理，那公司和芯片就全部成为唐家的了。我就是真的完全对不起我爸爸了。宋宇，你把手机给我，我现在真的很急，我要去处理。太急了不好，好好睡一觉。等你睡醒，一切风浪就都过去了。华英，是我。我要你不管用什么方法，都给我稳住沈幽影公司的股票，同时先空唐家所有人。黑鹰哥哥，这可是第一次求人哦。帮我把这件事情做好，我欠你一个人情。这是小问题。我的卡你知道的，如果需要钱，你可以随便动用。哟，看样子你是真喜欢上那个叫做沈幽影的女人。黑鹰哥哥，人家可吃醋了呢。现在不是开玩笑的时候，先帮我做事。唐家既然一而再再而三的搞，那就等着死吧。
等到把你们唐家彻底做空之后，我就亲手送你们下去。我喜欢上你了吗？人家是真的吃醋了吗？大平集团摆明了就是故意针对沈氏集团，还有超级操盘手的身影。不过遇到我花英，你多么大的能耐，都是一点屁用没有。那就让你见识见识我花英的厉害。爸，现在沈氏集团的股票狂跌，我们是不是可以出手购买沈氏集团那些股民的股票啊？不着急，让股市继续跌。关于沈幼颖的黑料已经放了出去，这是导致股票狂跌的关键。再过一会儿，我会将沈幼颖虚假宣传神龙芯片的消息再放出去，这会对沈氏集团的股价造成巨大的影响。那个时候，我们再收购股民的股票会更便宜一点。爸，这不对吧？沈幼颖好像没有怎么虚假宣传神龙芯片啊。老子怎么生出你这个蠢的蠢蛋？有没有虚假宣传，这很重要吗？只要我说虚假宣传，再通过水军炒作，大量网友就会相信沈幼颖虚假宣传，就会影响到股市，这就够了。哦，对对对，爸，还是你厉害。行了，不用一直盯着了。沈幼颖不可能有能力挽救股市，即便是投钱进来，也是白白扔钱。这个股市的动向已经没有悬念了。沈总，小秘书，是我。宋宇，沈总呢？你让沈总接电话。沈总在睡觉呢。这个时候沈总怎么能睡得着啊？沈氏集团的股票都跌疯了，再这么下去，集团资产会严重缩水，集团会面临巨大危机的。真的跌得很严重。对啊，你自己去股市看啊。那行，那这样，一会儿我给你转点钱，你趁着现在跌得厉害，帮我买一点。对了，你要是有钱的话，也可以趁机会买点。宋宇，这都什么时候了，你还有心思说这个？赶快汇报给沈总，让沈总来处理啊，不然就来不及了。别急啊，太急了容易内分泌失调，这对你将来当妈妈都有影响。宋宇，你能不能正经一点？好了好了，不逗你玩了，事情我在处理，放心吧，天塌不下来。你处理？你一个下头男，除了会打和好色之外，什么本事都没有，能怎么处理？你这话我就不爱听了。我怎么就除了会打以外没别的本事了？我告诉你，我这个小辣椒。沈幼颖呢？让她出来！对，让沈幼颖出来。唐家现在开始攻击沈氏集团的股市了，我们想看看刚刚还指责我们的，现在还那么有底气吗？和唐家作对，完全就是不自量力，找死！所以，你们就是过来看热闹的？我们是过来幸灾乐祸的，我们就要看看沈幼颖这个小丫头被唐家打击的到底有多惨。对啊，看看她到底有多么的愚蠢。你们有大爷吗？有的话，回去看你大爷去吧。沈幼颖找来的这个保镖，这么狂的吗？估计是心情不好呗。沈幼颖这会儿被唐家打压的喘不过气来，这个保镖肯定也就跟着心情不好，所以才这么暴躁。二哥也是真的蠢，临死之前立这么一个遗嘱，把集团交给沈幼颖这么一个丫头来管理。这下好了，被唐家吞噬，沈氏集团就彻底没了。小丫头片子哪里有那个能力管好一个集团？还是我们聪明，把股份拿去卖钱了。现在钱在口袋里才是最安心的。唐家这么打压下去，估计到时候沈幼颖就要去要饭了。这么好看的戏，我们怎么能错过？快把门砸开！我今天非要看看沈幼颖这个丫头片子被打压之后到底是什么表情。对对对，刚才还骂我们呢，真是没大没小。一会儿她破产了，我非得好好臭骂她一顿不可。
吵吵闹闹的，是谁在敲门啊？不好，刚才只是让沈幽影睡觉，没想到被吵醒了。没事，你回去继续睡觉吧。沈幽影，开门，开门！我怎么听着是我大伯他们的声音？他们听说唐家开始对沈氏集团股市攻击，所以他们过来幸灾乐祸来了。哦，对，唐家在攻击沈氏集团，我刚刚怎么睡着了呢？宋宇，我的手机在哪里？快给我！沈幽影，原来你在家呢？怎么，公司出了这么大的事情，你不去处理，躲在家里干？难道你是想不到什么好的办法应对，所以不敢去公司？刚才不是还骂我们没出息吗？你那么有出息，你倒是想一个办法来救公司啊！我们这些没出息的人呢，把股票卖了换成了钱。你这个有出息的人呢，现在是想买股票都没有机会，只能成为一个败将，最终破产，沦为乞丐。幸亏我们没有跟你一起，要不然我们也会倾家荡产。你刚才骂我们不是很大声的吗？现在你再大声骂我一句啊，还有没有那个底气了？没有了是吧？没有了，那就轮到我了。沈幼影，你就那么点屁本事，连唐家一根毛都比不上，你发布哪门子的芯片？你以为你叫勇敢吗？你这叫莽撞，叫不自量力。口口声声说要对得起你那死去的爸，现在好了，把公司都玩没了，你这就对得起你爸了？你爸在九泉之下，要是听到这个消息，只怕……再说一句，我把你的嘴巴撕烂！你这个臭保镖，你居然……别挑战我的底线，在我的眼里，从来就没有不打女人一手。我还真不信。现在是宋宇，别那么冲动。沈幼影，你不管一管你的这个保镖吗？我不觉得他做错了。沈幼影，你的保镖打我也改变不了你马上倾家荡产的事实。我今天就坐在这里，看着你倾家荡产。就是，我也要亲眼看着你变成穷光蛋的模样。宋宇，你把手机给我，我要处理公司的事情，快点。放心吧，天塌不下来。唐家的那些手段没屁用。唐家的手段没用，小子，我告诉你，唐文德这一次请来的那可是京城最强的操盘手宁文峰先生，在咱们整个华国，宁文峰那是没有对手的存在。曾经好几家千亿级别的上市公司都被宁文峰轻而易举的攻击破产，区区一个沈氏集团，宁文峰可以说是不费吹灰之力就能拿下。沈幽影，你这个保镖无知，你也不知道宁文峰的厉害吗？宁文峰，如果真是他，那我们沈氏集团真的只有输这一个结果。这下你们明白了吧？还大言不惭地说唐家的手段没用，我明确地告诉你，是你们现在无论使出什么样的手段都没有用。宋宇，你快点把手机给我，我要召集股东大会，和股东们商量对策，快点！沈幽影，你糊涂了吧？股东大会，我们这些曾经的股东，现在可都不是股东了，现在公司的股东可就只有你一个人了。也不能这么说，还有唐家这个股东嘛。沈幽影，你是打算把唐家叫过来和你一起开股东大会吗？哈哈哈哈哈！股东大会也没有必要开了。现在有没有后悔？没有，哪怕是真的被唐家吞噬了，我至少也做出了努力。我爸爸肯定不会责怪我的。你做出努力有什么用？现在的人谁在乎过程？你把结果搞成这样，你爸爸还不怪你？我估计你爸的棺材板都盖不住了吧？二哥也真是倒霉，居然有你这么一个女儿。我要是有这么一个女儿，我估计要被气死。你们给我闭嘴！你们是都想看沈幽影的笑话，对吧？那我问你们，如果沈幽影没有败，最终还反败为胜了怎么办？反败为胜，小子，就算是发生奇迹，这个丫头片子也绝对不可能反败为胜。这真是输急眼了，都开始说胡话了。行啊，你们都不相信沈幽影能反败为胜。好，既然如此，10分钟之内，若是沈幽影反败为胜了，你们就把你们卖了股份的钱全部留下，敢不敢？这有什么不敢？别说是把钱留下，就算是让我把脑袋砍下来给你当球踢，我都能答应。对呀，我们是敢答应，但你们有反败为胜的可能吗？完全不可能，还没有一个人和一个企业能在宁文峰这个超级操盘手的手底下赢过。还10分钟，就算是给你1万个10分钟，你也赢不了。废话少说，刚刚说的话我已经录音，家里也有摄像头，
一会儿你们别不认账就行。小子，光说我们了，那要是我们赢了呢？沈又颖没有反败为胜呢？你们做什么？对呀，你们做什么？刚刚你们几个人，我都挨个揍了一顿了，估计你们也对我一肚子火气吧。沈又颖若是输了，这好办，我任由你们处置，保证不还手。这我不干啊！你也没揍我，我凭什么要拿我的钱和你对赌？现在揍小子，快点！不过，男人说到就是做到。你刚刚说了任由我们处置，哪怕是我们拿刀把你千刀万剐，你也不还手，对不对？对，我要是还手，你们杀了我就行。好，监控可是开着呢，有你这句话就行。我把刀拿过来，我要第一个动手，杀了他！宋宇，你和他们打这种赌干什么？我们没有希望能赢的。你可能不知道，宁文峰这个操盘手在业内是很厉害的。放心吧，我有把握。你能有什么把握？你一个保安，可能连股票都没有接触过。关键的电话来了，等我接完这个电话，结果就知道。喂，华英。黑鹰哥哥，事情我已经办得差不多了，所有针对沈有颖的负面新闻我已经全部删了，现在就算是搜索关键词都搜不到了。另外呢，沈氏集团的股价我也已经抬上去了，现在已经恢复到了一个正常值。至于唐家大唐集团的股票，现在正在疯狂往下跌。大唐集团的黑料，我接下来准备一件一件的往外爆料，估计今天天黑之前，大唐集团的股价会跌到一个让人想象不到的地步。好，谢谢你了。黑鹰哥哥，你跟人家说什么谢谢啊？这么生分干什么？好，我还有点事情，回头再和你聊。搞定。现在沈氏集团的股价已经回到了正常值，关于沈又颖的黑料也已经全部不见了。相反，大唐集团的股票现在正在疯狂往下跌。你们这些人输了。哈哈哈哈！装模作样的接一个电话，我们就输了，真是好笑。小子，别装了，没有用的。宁文峰来操盘，就算是天王老子来了都没有机会翻盘。你一个电话就能解决这个问题，你以为你是谁呀？这就证明我们赢了，他输了是不是？我要去砍死他！喂，我说的话你们不信，你们不知道自己打开手机看一看吗？现在沈氏集团的股价到底是什么样？看一眼我就知道了。不用看，小子，有宁文峰在，你们必输无疑。你让我们看手机，无非也就是拖延时间罢了。老三、老四、老五，这个小杂碎刚刚可都揍了我们的，大家一起上，给我往死里打！沈总，好消息，我们的股市稳住了。沈总，我们的股市稳住了，已经达到了一个正常值，并且大唐集团的股票开始疯狂往下跌了。你看，居然是真的，我们沈氏集团的股票真的稳住了。思瑶，你这是怎么做到的？我也不知道啊，刚才打你的电话是宋宇接的，他让我不要担心，说天塌不下来，还说你在睡觉，我哪能信他的话？你的电话打不通，我就赶快往你家里赶。下车的时候，我特意看了一下股票，居然回归到正常值了，我都不敢相信我的眼睛。我掐了自己好几下，发现不是做梦之后，我都激动坏了。这可真是奇迹啊！大唐集团请的是宁文峰啊，我以为我们输定了。什么？是宁文峰？天哪，那我们是怎么赢回来的？对啊，我们是怎么赢回来的呢？沈总，不是你，我什么都没有做啊，难道是宋宇？我说几位，之前说的信誓旦旦，脑袋砍下来给我当球踢都可以，怎么现在就要走了？玩不起？我的行事作风你们也应该清楚，要走
那你们可得受罪了。小子，刚才只不过是一个玩笑话，你难不成还想当真？玩笑话？这位阿婆手里可是连刀都准备好了。若是我们输了，你觉得她会当成一个玩笑话放过我？你说谁是阿婆呢？废话少说，卖股票的钱全部都给我乖乖留下，要不我直接给殡仪馆，让他们过来给你们挨个收尸。小子，你别说的那么吓人，这年头杀人可是犯法的。别拿这玩意儿吓我！你们4个人，我偿命也不亏。那个右影，咱们都是亲人，你肯定不会要我们的钱，对不对？对呀对呀，右影，四姑平时对你挺好的，你应该也……我不要你们的钱。这就对了嘛，我就知道右影这孩子肯定还是心疼自己家人的嘛。右影，三叔必须给你点个赞。你们先别高兴那么早，我不要你们的钱，但是宋宇要不要，那我可就管不到了。这家伙可贪财了，在宿舍和保安们斗1块钱的地主，他都藏牌的。各位，怎么支付呢？说，股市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什么股市怎么回事？别装傻，沈氏集团的股票怎么会突然涨回来了？沈氏集团的股票啊，是这么回事，它跌累了，所以就涨回来了呗。我才不信！快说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对，坦白从宽，抗拒从严。好吧，好吧，我说，其实是这样的，有一天下雨，我没带伞，然后呢，我就去商店买了一把伞。买伞的时候，我发现那家商店有我最爱吃的饼干，所以我就又……宋宇，你干脆从你爸妈搞对象的时候说起，还不说是不是？行，我说，很简单，我认识一个黑客高手，今天这事儿，我找他帮了忙。这么简单，这么平淡。要不我说的曲折一点，那天我在商店里买了饼干之后呢，我又发现……行了，这种曲折就不用说了。你真的认识一个黑客高手，他帮忙解决的？对啊，要不然我为啥一开始就告诉你不用急呢？我怎么感觉你好像很厉害的样子？身手厉害，还认识这么厉害的黑客高手。按理来说，你这样的人不应该来当保安。对啊，你做点什么不比当保安赚得多？为什么要来当保安呢？这个嘛，就得从头说起了。有一天我出门的时候下雨，我没带伞，他妈的，沈幼影这个女人手里到底还有多少隐藏的东西？老子费尽周折把宁文峰请过来，眼看着马上就要赢了，没想到居然都让他给反败为胜了。现在搞得我的大唐集团股票狂跌，瞬间蒸发正值100亿。这样下去，别说是芯片技术弄不到手，我们大唐集团都要破产了。爸，宁文峰跟我说，是境外势力帮了沈幼影，那是一个顶级黑客，宁文峰根本就打不过。也就是说，我们直到现在连对手是谁都不知道。可以这么说。妈的，老子认识沈幼影这么多年，她不过就是一个普通的丫头，什么时候有这么大的本事了？去！现在立马给我想办法，大唐集团一定要保住，沈幼影必须死，不管用什么办法，沈幼影都得死。这一口气老子忍不下去，要是传出去，老子连一个黄毛小丫头都打不过，老子这张老脸还往哪里放？你们没有机会了。谁在说话？爸，好像是沈幼影身边的那个小保安。
唐志斌，还记得我跟你说过的话吗？酒会上，那是你最后一次活命的机会。你就是沈幼颖身边的那个保安，三番五次坏我事的就是你。没错，正是我。跑到我家里来做什么？滚出去！家里不欢迎你。这个房子过了今晚就不是你们的。没用的东西，你害怕什么？他只不过就是一个保安。爸，他身手很厉害。那有什么了不起？小子，说，来我家里做什么？酒会的包间里，我跟你儿子唐志斌说，如果再有下次，我一定会让他死。所以，今天我是来履行我的承诺。这件事情，沈幼颖已经赢了。赢不赢是我们的事，搞不搞事情是你们的事。小子，虽然我儿子说你身手很厉害，但是唐家不是你狂的地方，马上给我滚！好，等我解决了你们父子俩，该走的时候我会走。好啊，那我就看看今天到底是谁丢命在这里。二爷爷，是你！你二爷爷在京城皇家成为供奉已经多年，是皇家顶级高手，如今又做错了。今天有你二爷爷在，这个小保安必死无疑。宋宇，我二爷爷可是早就已经踏入半步宗师境的高手了，如今突破了一个等级，那就已经是实至名归的宗师级高手。你今天就算是有三头六臂，都会葬身于此。哈哈。小子，能被我这个宗师打死，这也已经是你的荣幸了。如果算上死在我手底下的宗师，刚好18岁。无知小儿，也不怕风大闪了舌头，去死吧！你居然，你居然！你居然杀死我的二叔这个宗师！你比宗师还厉害！二爷爷，二爷爷，杀死他如土狗一般轻松。你们还有什么底牌，一并拿出来即可。宋宇，成王败寇，我认。唐家所有产业，我全部都给你，并且我保证从此以后再也不对沈幽影有任何行动，只求你留我和我儿子一条性命。不好意思，这个要求我不能答应。宋宇，留我们一条命，对你没有任何威胁，这难道还不够吗？你非要斩尽杀绝吗？你问问你爸，他会对我没有任何威胁吗？京城皇家应该才是想要夺走芯片技术的那一张背后大手啊！留你们性命，他日你们带着皇家回来报复吗？宋宇，没想到你居然这么聪明，我总算是知道这些日子我们为什么会输给你了。那正好让你死个明白。宋宇，你到底要怎么样才能留我们一条性命？多死！爸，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爸！想跑？正好，等到皇家的人来了之后，一并解决。陈总，去哪？快下。沈总，大唐集团股票跌得那么厉害，有没有将其拿下？已经拿下了。现在沈氏集团壮大了起来，沈氏集团所有的股权也全部都在我的手里。那挺好。宋宇，怎么了？
我看到新闻说唐志斌死在了自己的别墅里，唐文德失踪，这件事情是你干的吗？怎么可能？我可是连妻都不敢杀的人。可我怎么感觉这就是你干的？不可能！沈总，我这等良好市民怎么可能做那种事情？阿姨已经做好饭了，咱们去吃饭吧。行。哦，对了，这个东西你签一下。什么？股权转让书？给我沈氏集团35%的股权？这一次的股票危机是你帮我解除的，你把从我大伯他们手里弄来的钱也全部都给了我，所以这35%的股权你理所应当拥有。这不好吧？签了吧，我愿意给你，你就收着。你这么大方，该不会是缠我身子吧？没有赢，我告诉你，我这个人视金钱如粪土。你要是想用这样的方式得到我的身子，我跟你说，我还真没有办法拒绝。这个时候谁来了？我去看看。黑人哥哥，人家想死你了。你来这里做什么？人家想你了呀，黑鹰哥哥。来嘛，亲一口。别闹，这里不是你能来的地方，你快走吧。我就不走，我就是专程来看看，到底是什么样的女人能让我的黑鹰哥哥不惜一切代价去救她。宋宇，是谁来了？这就是那个沈又颖啊。果然长得很漂亮。怎么样，到手了没？你别问那么多。看样子你不太行啊，我来帮你。喂，你别乱来啊！我是宋宇哥哥之前的同事，我叫花英。你们是同事？对啊，你们是在吃饭吗？我刚好没吃饭，不介意让我也吃一点吧？不介意，你来吃吧。宋宇哥哥，你陪人家吃点呗。是啊，我和他也不熟，你陪他再吃一点，不然他也不好意思吃。是啊，宋宇哥哥，你来嘛，我一起吃嘛。来，宋宇哥哥，张嘴。我不爱吃这个。但是你之前跟我说，只要是我喂给你的，你都爱吃的呀。我吃饱了，先上楼了。黑鹰哥哥，沈又颖吃醋了。我这小魔头到底要干嘛？我在帮你。沈又颖只要吃醋了，就一定会对你做出行动，到时候你就可以把他拿下了。沈总，人家刚刚失业没有地方住，晚上能在你家里住一晚吗？可以。谢谢宋宇哥哥，那我晚上就住你房间吧。不是，宋宇只是我的一个保镖，人家有女朋友很正常吧，和我没有关系吧？对呀，和我没有关系啊，那我管他干什么？睡觉。见鬼了，睡觉也睡不着啊！宋宇哥哥，人家想吃苹果，你快喂我吃一个嘛！宋宇哥哥，人家肩膀好酸哦，你快帮人家揉一下下嘛！宋宇，我房间的灯坏了，你上来帮我看一下。我房间的灯好像坏了，你能帮我看一下吗？灯坏了，行，我帮你看看。这没坏啊，好好的。我不知道，反正刚才就是不亮。沈总，你该不会是吃醋了吧？我吃哪门子醋？你是我的保镖，你有你自己的女朋友不是很正常吗？这和我有什么关系？谁说她是我女朋友了？真的就是之前的一个同事，她平时喜欢恶搞，是个小魔头，我就是把她当妹妹看的。这和我没有关系。那行，那我先下去了。
怎么了？脚踢到门框了。你这也真是够不小心的，快去床上躺着。你干嘛？放开我！放开我！别乱动，一会儿被吃了豆腐可别怪我。以后走路小心一点，脚趾头踢到门框是很痛的。好了，你看看还疼不疼？不疼了。好，那行，那我下去了。宋宇，就留在这里陪陪我好吗？如果你今天晚上去下面睡觉，我会一整晚都睡不着的。你真的吃醋了？花英呢？他走了。走了？他的性格就是这样，来无影去无踪的。没事，不用管他。哪位？陈总，你好，你的那个小秘书现在在我手里。如果想让他活命，你和你的那个保镖立刻到松台山来。喂，你是谁？你怎么了？出什么事情了？思瑶被人绑架了，对方点名要我和你一起去松台山救人，要不然就杀了思瑶。看样子是皇家的人来了。皇家？京城皇家人，唐文德一直是皇家的人。这一次唐文德和唐志斌想要获得你的芯片技术，实际上也是为皇家做事。昨天晚上，唐文德乘坐直升机跑了，应该就是去京城皇家求救去了。昨天晚上的事情，真是你干的？先不说这些了，我们先去松台山。林思瑶不管怎么样，那也是你的秘书，我们不能让他死。宋宇，要不我们也找救援吧？京城皇家，我听说他们家族里面可是有供奉的，那些供奉都是顶级高手。据说宗师在他们家那都是普通供奉，他们家还有超越宗师的存在。不用，那些人对我来说都是蝼蚁。宋宇，那可是超越宗师的存在，我们这么莽撞的过去，真的可能是去送死。我们请一些救援，不仅能够保证我们的安全，也能保证顺利救下思瑶啊！如果我们真要找救援，对方是超越宗师的存在，你说我们找谁呢？我放心吧，在我这里，超越宗师真的就如同蝼蚁一般，来多少都不够我杀的。走吧，我们抓紧时间上车，耽误的时间越久，思瑶的危险就越大。废物，你和你儿子都是废物，区一个沈幼影和一个保镖你都搞不定，还丢掉了整个唐家。这么多年，唐文德你简直就是垃圾！王爷，是我没用，是我辜负了您的期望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我黄贝方纵横江湖多年，像你唐家这样的家族，我扶持了不低于20个，而你，唐稳德是最差劲的一个。等下，等我将芯片技术弄到手，你就去和你儿子见面去吧。王爷，王爷，求求您别杀我呀！我还不想死啊！只要你能留我一条性命，你让我做什么我都愿意呀！留你一条性命，唐文德，唐家市值3000亿，你就这么给我弄丢了？你还想留你一条命？你觉得你这条命有多值钱？王爷，这件事情是我没用，但是我之前也帮您做了很多事情啊！这么多年，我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求求您，求您看在我这些年。
一个没用的人还想活命，简直痴心妄想。家主，山下有人来了。好，看样子是沈幼影和那个保镖来了。那个保镖可是打死了一位宗师高手，你们两个都是超越宗师的存在。一会儿给我杀了他，但切记不要掉以轻心。是，家主。沈幼影，不错呀，居然敢来。这件事情和我的秘书没有关系，你们把他放了。不重要，我要的是芯片技术。乖乖把芯片技术交给我，沈家归纳我们黄家，再给我50%的股权，你们3个今天都能够活下去。你的胃口还真是大呀！芯片技术拿走，还要我沈家50%的股权，那和我把整个沈家给你又有什么区别？在我黄家面前，你没有谈条件的资格，要么顺从，要么死。你先放了我的秘书，要不然你就算是杀死我，芯片技术你也拿不走。我死了，芯片技术就跟着我一起死了。哈哈哈！一个黄毛小丫头居然敢威胁我，这已经是多少年没有的事情。沈幼影，你就是仗着你身边有一个保镖，所以才这么有恃无恐，对吧？既然如此，那我现在就把这个保镖给杀了，把你的底气给灭了，我们才能好好谈。你们别动！你们别动！黄家主，我们可以好好谈一谈。哦，现在可以好好谈了。你们黄家乃是京城大家族，我沈幽影自然是敌不过你们。但你们若是想要抢走我的芯片技术，这一点我也绝不会答应。不过，我可以适当做出让步。其实不用，你先别说话，我来谈。黄家主，咱们都是生意人，抢夺这种事情是违法的，我相信你也肯定不愿意干。那我们就干脆好好谈一谈合作。我觉得我给出的这个方案已经是做出了最大的让步，黄家，你可以考虑一下。芯片由我们沈氏集团生产，由黄家负责销售，为芯片保驾护航，我们各占一半，怎么样？不用考虑了，你的这个方案我完全不感兴趣。我需要的是整个芯片技术。至于你们沈家，若是不愿意给出50%的股权，那就把所有股权全部给我吧。给我上，杀了这个保镖！黄家主，我已经做出了足够的让步，你还想怎么样？你非要杀人不可吗？小娃娃，是你太不听话。黄家主，你的这个行为是强盗行为，你知道吗？那又如何？获得到自己想要的东西，至于过程有多么的肮脏，谁会在意？好了，小娃娃，废话已经说得够多了，动手吧。等一下，黄家主，只要你不杀宋宇，保证我们能活命。芯片技术，我可以给你。哦，小娃娃，看样子你和你这个保镖的关系不一般啊！为了他的命，居然舍得把芯片技术全部给我。黄家主，我也不想和你那么多废话。沈氏集团是我的，芯片技术我可以给你，只要你给我们留下性命，说到做到。我回去之后就把芯片技术拷贝出来给你。黄家主，芯片技术能给你带来的利润远比整个沈氏集团多得多。你得到了芯片技术，这对你来说已经足够了。小娃娃，你不懂，芯片技术确确实实能给我创造超过10个沈氏集团的价值。沈氏集团其实我要不要都无所谓，但你们必须死。哼，你别忘了，你身边那个保镖可是杀死了宗师的。如果我留着你们的命，下一步是不是就会找机会对我报复呢？我这个人很讨厌潜在的危险，那会让我睡不着觉的，懂吗？你交给我吧。宋宇，黄家主说你杀死了宗师，可是他既然知道你杀死了宗师，这次带来的人肯定实力超越宗师，你还是别……放心，我什么时候让你失望过？黄家主，废话太多，浪费口水。既然你想让我死，那就让你的人动手吧。好，
你急着去死，我就成全你。上！等一下，小子，求饶在我面前没用。我是想说，你们两个老头一起上吧，一个个的太耽误时间了。小子，你这家伙有点趣啊。好，既然如此，那就你们两个一起上。这个小家伙的性格我挺喜欢，你们一会儿给他个痛快，让他死得舒服点。是。黄家主，芯片技术给你，沈氏集团也给你，不要杀了宋宇。小娃娃，是他自己主动要死的，和我可没有关系。宋宇，你不要。放心，没事。给我上！小家伙，你果然厉害呀！我的2位超越宗师的高手都被你打赢了，看来他们输在你的手底下不冤啊。老头，现在还有什么好说的？你为你自己挑选的这个葬身之地不错，现在准备上路吧。哈哈哈哈哈！小家伙，我承认你有点本事，但是要想把我的命留在这里，那你暂且还做不到。看看你的手机，这个时候应该会有一条视频发送到你的手机上。黑鹰，你快走！花鹰、白鹰、飞鹰老头，你把他们全部都绑起来了。宋宇，外号黑鹰，飞龙殿的人，进入飞龙殿有8年，在飞龙殿里战功显赫，前段时间刚刚退休。小家伙，你的资料别人查不到，我还是能够查得到的。我说的没错吧？老头，既然知道他们是飞龙殿的人，那你就应该知道，你绑了他们，对你来说意味着什么？你们整个皇家都要跟着陪葬！皇家陪葬，小家伙，你还是太天真了。飞龙殿确实很厉害，但是小子，你要搞清楚一点，芯片技术的强大导致惦记的人很多很多，其中就有超越你们飞龙殿存在的人。有他们的存在，飞龙殿只是小喽啰，皇家自然也有人庇护。你居然和境外势力勾结，那叫合作。小家伙，视频里面那几个人的命可是很重要的，你应该不想让他们死吧？既然如此，那你就直截了结了你自己吧。你休想！是吗？那你是想让我把他们给杀了？既然你和那些势力勾结，芯片技术更加不可能让你得到。我现在就先杀了你！小家伙，芯片技术不重要，给谁都一样。你的那几个伙伴，那可都是和你一起有着过命的交情，尤其是那个老鹰，那可是救过你的命，教给你一身本事的人。换句话来说，他就如同是你的父亲一样，你真忍心让他去死？如果真是这样，那你可就少了一些良心哦。如果不是老鹰，我已经死了8年了。还有花鹰、白鹰他们，那可都是和我有着过命交情的人，我实在没法忍心让他们去死。可皇家和那些势力勾结，芯片技术若是让他们得到，芯片就不能被当作正用，甚至还会祸害人类。这下我真的无法抉择了。宋宇，不管你做出什么样的决定，我都支持你。老家伙，老子现在就杀了你！妈的，老鹰他们就算是在这里，也会和我做出一样的决定。芯片技术绝对不能落入那些邪恶之人的手中。去死吧！宋宇，我没事。你居然也是高手！哈哈哈哈哈！我什么时候说过我不是高手？死去的那2个超越宗师的高手，实力还在我之下呢。宋宇，你还好吗？放心，我不要紧。今天我必须将这个老头给杀死。好小家伙，能被我活拜坊亲手送上路，你这一辈子也活得值了。
宋宇，这老头的实力和我不分上下，但这老头估计和那些邪恶势力学习了一些歪门邪道，出手无比刁钻，甚至可以说是卑鄙。幽影，接下来我和他继续打，你带着秘书赶快走，有多远走多远。宋宇，我听我的，一定要走，不能停留，要不然我会死，你们也都会死。走，你们一个都走不了，今天你们都得死在这里。记住，等会儿我和这老头决斗，你就带着秘书抓紧时间走。我和他的实力不分上下，他不敢分心去对付你们。如果他分心了，那我就能够打赢他；如果他不分心，你们至少能跑掉。记住了吗？这个时候不是犹豫不决的时候，你们先走，我也不一定会死。老头，你去死吧！小子，一招，老夫就送你上路。快跑！老头，是你来了！臭小子，你还活着呀？老头，你们也还活着？那些邪恶势力前些年确实是比我们飞龙殿厉害，但我飞龙殿也日益强大，他们只能是我们飞龙殿的手下败将。黑鹰大哥，我们和老头是故意放水让他们绑住我们，就是为了把那个邪恶势力的老大引出来，一并灭掉。老头，那可是老妖怪，他们那个邪恶势力根本就不可能打得过。那叫邪不胜正。好小子，你今天这个决定做得对。老头子，我要夸你一句，哪怕是我们今天真的会死，你也不能为了我们让芯片技术流到邪恶势力手中。不错啊，不愧是我带出来的人，没让我失望。哎，你看那是谁？你就是沈幽影吧？不错，果然漂亮，有胆量，有魄力。宋宇这小子眼光不错。老头，这可是我媳妇儿，神龙芯片就是他研究出来的，是不是很厉害？很厉害，不错不错。幽影，以后呢，大胆的发展芯片技术。我这个老头子，还有我们飞龙殿都当你的后盾，没有人再敢抢夺你的芯片了。谢谢你，黑鹰大哥，今天嫂子可是为了你，差点都把芯片技术给别人了，你感不感动啊？这么感动的时刻，是不是应该亲一个，亲一个，亲一个？亲就亲，我自己的媳妇儿，还有啥不能亲？